经典赛热身赛还没开打，九支警犬队出动。警犬地毯式搜索球场观众席看台，进场走到路口内外野裁判区，甚至连球员活动休息区域也不放过。一共出动七只拉布拉多，一只比利时狼犬，一只德国狼犬，比照经典赛世界级规格。比利时狼犬忍者听从训犬员指示，越过各种障碍，平时也会进行嗅觉训练，就是为了搜索各种场合需要着重的不同点。征收的内容主要是以征收爆裂物为主，因为MLB 的主办单位比较注重这次的那个征收爆裂物的部分这样子。以往我们是可能开赛的时候人很多，就是比较复杂，那这次就是说在球员跟球迷进场之前，我们就已经去进行过搜索。不止特别组成警犬弃毒爆裂物小组，经典赛也接轨大联盟规格，软硬体设备就绪后准备迎接比赛。率先登场的就是5号6号两天的热身赛。至于正式赛事 A 组预赛，8号晚间7点中华队出战巴拿马，休息一天后10号到12号三天接连对上意大利、荷兰与古巴。全台瞩目 WBC 世界棒球经典赛，场地跟安全采取大联盟规格等级，让球迷兴奋期待。三立新闻综合谢云珍台中采访报道。